是逐次。国防部发言人站在大电视前破天荒拍片说明磐石舰进度，拍片还不够，不惜仿照流行疫情指挥中心，每天都要开记者会事宜。出发之前，你们所掌握的是745，因为我们那个航舶日志还有相关的资讯在今日才取得，我没有看到这个资料。 我们其实出发是746元，但内部调查资料每天进度不一样，即使副部长上阵扛炮火，也面临改口修正窘境。为了拆解磐石舰疫情危机，说好每天开记者会说明，开了2天，遇到6日却暂时休兵。 前海军副总司令雷光树跳出来质疑，认为记者会开到糟金，甚至高层认为效果不太好。国防立委认为说好每天开是展现诚意，实际上还得迁就调查进度。更多的了解，其实最主要原因是因为目前能够做的初步的第1阶段行政调查其实都已经结束了。那国防部目前手头上也没有新的资料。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相关的人员都还在隔离当中，一直要到下个礼拜才会解除隔离。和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记者会比一比，指挥中心针对的是每日疫情确诊数公布，国防部不能讲疫情，着重的是磐石舰行政调查，还得拿出内部卷宗资料。直播底下，军方还得随时回应网友质疑，甚至临时插播最新消息。在进入正题之前，我先公布中共辽宁号航空母舰编队以及所属5艘的护卫兵力。 在4月12号，经过巴士海峡进入南海。对目舰染上疫情，眼看各方传闻快要让海军灭顶，军方仿照国防陈时中1到5开记者会，6日休兵，统整资料，要拆解这颗在军中流窜的疫情炸弹。30黄大冯新凤哲台北报道。